今集曼德拉效应专辑236，会为大家分享更多曼德拉效应个案。分享今集个案前，会先分享上星期曼德拉效应个案的共同信息。事缘上星期主日，即2018年3月18日精华短片《曼德拉效应专辑235》《曼德拉效应个案》中，分享了印度国父圣洪甘地的英文名字串法出现了曼德拉效应。资料员在上一个星期三，即2018年3月14日开始撰写精华短片稿件的时候，先至决定使用甘地的英文名字作为个案例子。然而2018年3月14日当日，即同一日内，亦是今年圆周率日派 day 的时候，香港竟突然出现一种与圣洪甘地有关的新闻，并非印度发生什么大事，或是刚好是甘地纪念日，而是一宗香港本地新闻。就在再上一个星期二，即2018年3月13日，香港中学文凭试中文科考试开考，首日其中一条题目一分耕耘一分收获，和只问耕耘不问收获，哪一句对人生更具启发性？随后有学生以圣洪甘地争取印度独立为例，说明不断耕耘最终都会有收获。但是因为考生的作答内容涉及政治敏感，有鼓吹港独嫌疑，因此成为了隔天的新闻。而当日正是资料员决定使用甘地名字作为当星期的主日精华短片内容，再次证明石安教会的2012荣耀盼望信息是被神以一日都没有偏差的方式带领，并且神以与时并进的共同信息印证每一篇2012信息，亦证明各种世界大事都是环绕石安教会而转动。今集第一个个案是之前已经出现过曼德拉效应的芝士品牌，现在再次出现明显的曼德拉效应。早于2017年9月17日精华短片《曼德拉效应专辑126品牌名字的曼德拉效应》中，已经分享了著名芝士品牌烧牛排的标志出现了曼德拉效应。由旧现实中品牌标志的牛戴住鼻环，变为现今新现实中没戴鼻环。但近期这个标志再次出现曼德拉效应。现在考考大家记性，现今现实中烧牛排产品标志的牛是左边牛耳没戴耳环，定是右边牛耳戴住烧牛排最传统圆形包装盒的耳环呢？究竟是没有耳环，定是以品牌圆形包装盒成为耳环呢？给大家五秒时间想一想。好，开估了，现今现实中烧牛排标志的牛耳一直都是以烧牛排最传统的圆形包装盒成为耳环，奇怪吗？是不是很突兀和奇怪呢？假如品牌标志的耳环和包装盒一样，岂不是一个不断自我复制的画面吗？就如有人将两面镜子面对面放，出现两块镜不断循环，无穷反照的影像吗？假如烧牛排的标志再次出现曼德拉效应，必定会因为现实和记忆不相符而伴随残余现象，证明很多人的记忆中以往烧牛排标志的牛耳并没有耳环，并非新现实的烧牛排圆形包装盒。例如一段烧牛排二次创作的恶作剧影片，红色的烧牛并没有戴耳环，证明创作者眼中和记忆中烧牛排的牛耳并没有一对非常古怪的包装盒耳环。又例如这幅图片中有人以 3D 绘画烧牛排的牛，却没有画上包装盒耳环，但图中背景的烧牛排标志却与新现实一样以包装盒成为耳环，出现两者不对应不吻合的奇怪现象。又例如一幅烧牛排牛头代表人头的照片，牛耳上并没有耳环，出现与现实不相符的现象。所以烧牛排的标志极可能再次出现曼德拉效应，将包装盒变成牛耳上的耳环。第二个个案是著名运动用品品牌旗下一个著名运动鞋系列极可能出现了曼德拉效应。这个品牌就是美国著名运动用品品牌 Converse 旗下 Chuck Taylor 系列高筒运动鞋，更是人类历史上最早出现的篮球专用鞋之一。众所周知， Converse 的高筒运动鞋有一个非常显眼的圆形徽章，徽章中间有一颗大五角星代表美国，外围则写着 Converse All Star，
及代言人 Chuck Taylor 的签名。现在考一考大家记性，一直有历史以来，究竟 Chuck Taylor 的圆形徽章是左边位于鞋的外侧，还是右边位于鞋的内侧呢？是在鞋的内侧还是外侧呢？给大家5秒时间想一想。好，开估了。一直以来 Converse 高筒运动鞋 Chuck Taylor 的圆形徽章都是位于鞋的内侧，从来没有一对鞋印在外侧，奇怪吗？如图中所见，最早期100年前推出的 Chuck Taylor 高筒球鞋的时候，徽章已经印在内侧，至今都没有改变过。然而大部分人的记忆中，世上最经典的篮球专用鞋 Chuck Taylor 的圆形徽章一直以来都是位于外侧而不是内侧。假如徽章位置出现了曼德拉效应，必然会伴随很多残余现象，证明很多人的眼中和记忆中，以往 Chuck Taylor 的徽章都是印在鞋的外侧，而不是新现实中极不合理地印在内侧。例如这个网站有一幅图片教人如何绘画 Converse 的 Chuck Taylor 高筒鞋，但是鞋的圆形徽章却是画在鞋的外侧，因为近数十年绝大部分版本中，鞋的内侧在接近底部位置有两个锁起气孔，外侧却是没有的，所以画中的徽章明显是鞋的外侧，与现今新现实不相符。又例如这个同样教人绘画这一款球鞋的网页中，圆形徽章同样明显在外侧而非新现实的内侧，因为内侧是会有气孔位。又例如这幅绘画 Chuck Taylor 球鞋的图画中，画家同样将圆形徽章画在球鞋外侧而非新现实的内侧，因为在内侧是会有气孔位。然而你的记忆中， Converse 这一款 Chuck Taylor 高筒运动鞋的徽章究竟位于鞋的内侧还是外侧呢？但是非常明显， Converse 的这一款高筒运动鞋的徽章位置极可能出现了曼德拉效应。